姐妹们，我们现在马上出发去福建361的总部了。很多姐妹们发私信给我说想要高品质的衣服和鞋子。这个月31号呢是361的超级品牌日。超级品牌日呢，对于361的总部来说非常的重视，当然官方呢也非常的重视，所以呢这次的力度非常的大。这次人家这么重视我们，你们有没有信心？有。这一次呢，不光他的力度很大，我呢也想挑战一下自己的记录，所以这次我也给你们准备了很多福利。像这个水杯，上次在泰国，很多姐妹们说家里呢都已经抢了十个8个了，都已经放不下了，所以这一次我给你们准备了很久没上的上衣、雨伞、拖鞋，通通的只要1分钱。31号早上8点钟，你们一定要定好闹钟，我们不见不散哦！不见不散。